南投县信义乡嘅同富村，伫前年888太水嘅时节，受到严重嘅损害，仍然就是当地嘅条航海爆发土石流。虽然南投林干处等等就出嚟动到嘅经费，对源头开始来整治，不过水面含甲浮沙海、松甲水嘅素材，都经行去大南嘅杀杀。地方嘅民众就动手，系讲南北有独到嘅八太水，肯定会造成伤亡。故作希望相关单位整治嘅速度加强到位。两者信义乡同富村头康溪，虽然讲水头的涨起，大部分做还已经做好嘞，靠码头做保护的工程。不过水门河坝底和东道的沙石，未当接缺民活，碰当天民众依附，涨起的进度太慢，所以各乡联管处亲戚希望加强做好来，让这个河道更加的做得更坚固一点，不要说那个稍微下一点雨就使得这个河道两侧的居民生活在那个恐慌当中了。负责涨起的南投林管处未派人到同富村同民众面对面沟通。林管处讲，日经费编列的问题，所以几条头康溪的处理工作做下分做3期，完成千万就要到今年底做下做好。让民众成型的也应看好，其实对野溪的治理有考虑提底部，所以年代金钱要调河坝，一定会让民众很安全对电工治理完成。虽然讲去年同富村和太水溪的是无安全的问题，不过面对新的一年，居民们讨谈，在장치工程冇做好，现在无见头少，所以将我希望장치工程是加强得做。南投林管处是讲，你下天意期的工程已经开始做咧，希望居民是加体谅以外，咪是加强自家防灾观念，将是降低灾害的损失同伤亡。嘉新闻李凤琪南投报道。